郑将军，你可曾想过，生命是什么？生老病死吧。不，我问的是武将的生命。老爹生前说过，15从军征，80誓得归。归，应是马革裹尸还吧。身为武将，若胜，还有永无休止的战事在等着你；若败，死者家眷咒骂你，军法处置你。若临阵退缩，史书上定会贬义你，你的后人也一生都抬不起头来。若有幸80岁仍不死，但看见年轻一辈沙场杀敌，而自己却有心无力，那时只怕比死更难受。武将的生命就是如此无奈和荒谬，选择了这样一条路，你后悔吗？多谢两位大人提点，我豁然开朗了。今日我们的武将之路就要终结，那么就不留一丝遗憾地将它走完吧。来了，是袁绍的前锋，领头的是郑杰，听说过此人。让他们过去。不错不错，还有人记得我的名字。不错不错，能葬在如此壮观的墓地里。现在只差一个轰轰烈烈的死了。啊，这是袁绍军的先锋。关东的援军来了。文丑大人还活着。文丑大人，我等奉主公之命前来驰援。吕布，你发现我在想什么了吗？文丑大人的手在抖。这人难道就是能让文丑大人如此紧张的对手？看来他就是。又来了3个送死的。黄俊，以打头阵，探探对方虚实。正有此意。文丑大人会发抖，只因身为主将，在求生与求死之间下不了决心。不似我等身为先锋，早已抱定必死之决心，反倒无需纠结。敌将报上名来。吕布，我真是吕布。选择了这样一条路，你后悔吗？
今日我们的武将之路就要终结，那么就不留一丝遗憾地将它走完吧。战神吕布，名不虚传，能死于战神旗下，我死得漂亮。才20岁，便战死了。身为武将，能与天下无双的吕布一战，他死得其所。郑兄，强敌当前，你我还有时间悲悯吗？哈哈哈哈！马红，我的手也开始抖了。哈哈哈哈！不是因为害怕，因为我等早知今日必死，会发抖，只因为我好兴奋呐！这就是战役。作为武将，面对被称为战神的对手，只求一战。无关生死，只求一战。吕布，袁绍军先锋马洪在此，袁绍军先锋郑杰在此。且能和天下第一猛将一战，今日纵然战死，也无悔了。袁绍军还真是勇猛。小马，这两个一起上，有希望吗？文丑在等什么？上啊！安静！好牛快！吕布，来接我一招！我懂了，这种感觉，这种肆意妄为、无所顾忌，仿佛自己已是天下无敌，只是徒有一刹那的快感，却失去了临阵必须的冷静。文丑大人，他终于下决心了。文丑，这次要让多少招？我们有3个人，请让30招。文丑大人，这好好感受吧。吕布的恐怖不仅仅在于他的武力。吕布，你知道我在想什么吗？保护主公，杀出重围，我等今日以死报答主公。最吵的那个是我的。宋国来了。华雄，来，我们下去。终于要来了。袁绍，你我2人许久未见，想不到几年前的一个西凉太守，如今摇身一变成了挟持天子的恶贼。变革的步伐是停不了的。步伐太快，小心跌倒。人生起落无常，今日会跌倒的却是阁下。18路诸侯跌下了1个，还有17个。可惜群雄无首，将来亦只会自相残杀。你把他们看得太简单了。没错，人性绝不简单，正如阁下的野心一样。我心中只有天子。天子是什么？国之魂魄，没有天子，何来有国？那么天子何来？万民拥戴，顺天而来。袁绍，如今万民还拥戴皇帝吗？废话，只恨一人，祸国殃民。既受万民拥戴，那么黄巾贼又从何来？世
间几乎民不聊生，诸侯们很养尊处优，视而不见。公主，你也一样，没有资格说我。我做过什么？你又做过什么？你挟天子以令诸侯，而我以天下一时抗贼。住口！我们的在外对抗强国10年，大小战役过百，为国除外患。你们这些人安居中原，却令国风败坏，民不聊生，恶贼自己，凭什么说我主公？可笑！尔等有保国之心，却驻兵皇都，干预朝政，岂非自相矛盾？黄巾之乱，幼帝登基却无人辅佐，诸侯以平乱为由，趁势做大，个个拥兵自重，穷兵黩武，内乱已成定局，100年未有的乱世将至，天下百姓将活在地狱之中，不知何时才会终结。我为救此危急，敢冒天下之大不韪，辅佐天子铲除异心，我有错吗？铲除异心便能天下太平吗？公主，管治天下并非如此简单。皇帝顺天而来，只是尔等为了实现自己的野心而找的借口。试问何人曾见过上苍，听过天命？袁绍啊，苍天已死！你的理念居然和黄巾贼如出一辙。贼？何为贼？袁绍，董某正是要消除每一个像你这样身居高位的窃国之贼，还天下一个干干净净。除淤血，生祸乱，人才知什么是可贵。贼喊捉贼，一派胡言！可恨的世代公卿，大乱显贵，都给我死！天真的死了。董卓，你管治天下的理念，注定像我的生命一般，一闪即逝。逆天而行，结果只有一个。董卓，你的末日近了。袁绍死了，这就是所谓的顺应天意吧？给我下山取回袁绍的首级，送来救王城。发生了什么事？华兄，看来吕布比我更受欢迎啊！董卓来了，难道袁绍大人？好刀法，看到了吗？这就是脱刀法呀！这记翻身真是妙绝。看来大家已忘了城下一句之意。叔叔1敌3，不错不错。对，让了数10招，强如文丑，亦被玩弄于股掌之间。华兄，你认为我看到了什么？以末将看来，这是有心炫耀。我看见吕布正在建立自己的威望。今后将会是一个漫长的乱世。我老了，统一天下之愿，在我有生之年可能完不成了。随后的事，你能代替叔叔完成吗？叔叔，吕布的威望正扶摇直上，更凌驾于你。如果我死了，
你有能力去驾驭吕布吗？还是让吕布来驾驭你？叔叔，你的意思是，吕布会取而代之？没人知道吕布的心在想什么。主公虽与他君臣相称，实则与父子无异。但这人曾为名利杀了自己的义父丁原，我看主公这是养虎为患。持国如骑虎，用人也是一样。若一个人能驾驭猛虎，世上还有什么解决不了的？我可没有叔叔的骑术。那么，当吕布杀了这3人之后，结局便无可改变。在我死后，吕布必将你取而代之。30招快到了。刀枪无眼，公子来做什么？文丑，你的主公袁绍已死，何不速速归降？袁绍已死！袁绍已死！袁绍降吧！降吧！公子，只怕他们不会如我所愿是吗？我再说一次，速速归降！这里只有段头将军，没有生平的将军。我捉住他的旗了！快！好，以命换一命。可惜我的命还不配。文丑，30招已让完了，你在想什么？他能看穿我的心。战又不战，降又不降。皇儿，你终于出手了吗？如今袁绍已死，关东联军群龙无首，必将瓦解。所谓良禽择木而栖，文丑，你又何去何从呢？我非吕布之流，文丑尚有忠义之心。于忠啊，天下大乱，就是因为袁绍这样的庸人太多。吕布与你不同，他是非分明，所以才会选择我方一师。因为他知道，能解开天下困局的只有我们董家，所以他甘愿受尽天下人唾骂，对董家尽忠职守，至死不渝。公子说得好，吕将军忠于董家，弃暗投明，跟你的于忠实有天渊之别。文丑，投降吧！你看公子那份豪迈，跟当年的主公多像。好小子，能以降敌之说提醒将士们，吕布乃是不义之人，而后再以忠义之名赞扬吕布，让他有台阶可下，实乃一举两得。这样一来，吕布就算要反，亦得不到人心，而公子的地位反而变得牢不可破。皇儿，你长大了。誓死不降！董卓，还我主公命来！挡住他！螳臂挡车！这人好厉害，全然不行了！废物，怕什么？给我拿下！西凉人除了吕布，全都是废物，当我者死！文丑，我来会你！
就是在等你呀！什么意思？你这蠢材，竟然离开了主公！啊！此话怎讲？莫非这就是袁绍的人头？死得不漂亮啊！你曾为名利杀掉了自己的养父丁原，我看主公，你这是养虎为患。义父，这人是一个本该死去的人，先假扮我军刺杀袁绍，再送来袁绍的假人头。只要我稍有疏忽，这人便可趁机发难挟持我。这一仗，袁绍便可反败为胜。能在败局之中谋划出此等计谋的人，想必就是鼎鼎大名的袁方吧。